我在猪肉丛中都能碰到你，这是缘分吗？缘分我没看到，我只看到两块纠缠在一起的猪肉。其实缘分不是一块猪肉碰到另一块猪肉，而是一颗心碰到另一颗心。看来你注定是那个填补我空缺的男人。算了吧。嗯，别勉强了，勉强是没有幸福的。我试试。嗯，其实世界上没有绝对契合的两个人，但我愿意把自己变成爱你的形状。哦，怎么了？肋骨痛吗？不是，我去。你知不知道，女人是男人的肋骨做的？每当你的肋骨隐隐作痛时，就是有个女人在想你。有我们俩的体型，我就是你的肋骨。别开玩笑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看到我的肋骨了。那你为什么哭啊？那是因为你那种憋气了。不要试图感动我，我就像洋葱一样没有心的。对不起，是我肤浅了。爱情这件事勉强不了，住不进你心里的人就放他走吧。傻就傻在习惯性欺骗自己，我企图感动你，最后只感动了我自己。